我是公关列车长的109年1月29号瑞芳站的同仁。3:32，所要拍摄的是689B次的复兴号，仅用烟线回送7度的复兴号。就沿线回送7度的复兴号，准备通过。耶！1、2、3，鸡蛋念头。拜拜，我的689B次复兴号，1、2、3，鸡蛋念头，仅由沿线回送7度的复兴号，在瑞芳站已经通过，谢谢各位，就这样，拜拜。